啊，我们网络电视的观众朋友，来我乡亲时段，咱即马休困一下了，拄则讲到安尼血脉喷张吼，安尼，啊，讲迄落脚车片啊，老唱歌，我想哦，想着讲这蒋氏集团，这土匪集团，啊，伫个来咱台湾啊，伊伫中国一路安尼走来，安尼掠人来，安尼种安尼，结果咱台湾人最后，咱台湾人伫承受伊的这个苦难啦。哦，咱即马咱来讲这个世界的伟人哦。时代的倒数，啊，这民族的救星哈，咱来讲这号人物啦。大概啊，就是讲最近因为伊要得伊设计奖，嗯，哈，啊，这个奖哈，啊，我即马要甲你请教讲，你着迄落228，迄落受难者关怀协会的关怀总会，即马唔是秘书长啊，我已经卸任嘛，好好好，我即马是常务理事。比较硬，吼、哦，嘿，安尼，我要甲你请教讲，不敢当。因伫个台湾，这个害人不计其数，影响啊，这一路行来，脚步拢无停落来。啊，即马搁要甲伊舞一出嘞，这个因的这个马英九集团，伊搁安尼，即马拢足密切嘞，拢去拜这个就是白阿囝这个大屠杀的，这个种族大屠杀的，台湾人的原乡，嘿，原乡啊，安尼足密切的，伊才去安尼。啊，这个恁的花呢，也是讲你二十八的家属，也是啥物货？我毋知恁的花足多啦吼，有人有讲啥无？我拢伫电视顶悬无看到，所以讲我足要紧要甲你邀请来，就是为着这件代志。我讲，咱台湾人是足。无记伫个，无记伫个啦。啊，包括阮家属，啊，所以有人有足侪人，别人家属所做个代志呢，镜头拢对我遮来，我有较衰，参加即、這个咱民主力赢的阵营，我较早拢请来参加，表示一个姓廖的啦吼，送花甲送酒啦吼，啊，着有人来到我的面头前，无你廖家是安怎？我除了花皮了，毋通安尼拢对我遮来，吼，我这个廖没有。恁二十八个家属哪会无讲话？我嘛是为你遮来。所以，我被指责的吼，实在是有一点，有一点担当啊，也自己也气啦，我家己也足气的。啊，但是人来指责我的时阵，我是足冤枉的冤枉。啊，花都唔是我送，啊，明明一个查甫的送的，啊，怎啊走来指责我安尼吼？所以这种的，你咧甲我讲这哦，包括我的会当安尼甲你讲，但是。我们的家属也老了啦，吼、哦！我接到有家属呢，都这个时间上对我们家属非常的不利，大家拢年岁，拢到这个坎站嘛。我68岁哦，我68岁哦，阮这个 team 内底我上少年的。啊，我若讲到这，我们这个团体里面，我算最年轻的，大家都笑到咔咔去。啊，可是这个笑的背后是一个泪，垂泪的一个吞滴，遐目屎拢吞滴巴肚底内底。因为时间，毕竟你诶晋升了40年以后，我才敢讲。啊，你若40年之前，你若讲到到底，马上就消失。消失在这个人间啊，所以立来公这个设计奖呢，我们的家属是有动作了，不过我们没有麦克风，所以立来公的媒体上上面会我们是传不出来，所以有的人是气的啊，但是他就没办法写，像他们像小红老师里面叫他就马上就有一篇文章在那个，即使我们有写，也不见得。报纸会甲阮刊，这是我要解释一点嘛。不过因这個、他们发现，像包括龙应台，伊发现讲这个不对的时候哈，他马上龙应台强迫的阻止这个代志，设计奖卖去给伊，给伊再延烧啊那样。
不过这设计奖要伊就是想讲要红啊某要吼伊那个，我想身为台湾的女人应该都要站出来去反抗这种会家暴。啊，会外口挥挥三折，甚至怕家己的老母，啊，他就伪装的哦，蒋太王太夫人，伫迄个日月潭遐个一个王太夫人的塔，哦，安尼表示讲，哥讲伊哦，弑母自孝，对，好，白菜话连篇，哥有迄落，迄落，什么大孝门，啊，都笑话笑。嗯，这实在是大冲大笑。我们台湾的女人应该站出来齐声反抗，说这种是天大的一个笑话，唔通搁在安尼因公事啊拢拢点点。所以现在的一些网络上的小众媒体哈，有那发挥一寡功能，也许咱即马看袂到，但是因伫遮咧传播的速度，超乎我们想象。对啦，啊，像咱黄文网络电视吼，咱嘛是爱积极。虽然讲咱即马呾差不多十几万啊人在看尔吼，一二十万啊人在看尔，但是我嘛感觉讲这嘛是足重要的。是。吼，这伫个历史上，这云端科技啊，伫个半空中拢流的，咱着爱互人知影讲，这个时代的舵手，民族的救星，弑母自孝，王太夫人有王太夫人塔，吼啊，这个伊所讲的讲。中这臭头啊，等咱伊讲中正纪念堂有大中大校门呐、啊，咱来看讲伊好好伫个对，伊会拍老母，真友好。迄是笑伊才拍伊，啊，不过迄是对某啊，对某唔当讲我笑伊就疼伊啊。唔是啊，伊拍老母啊，所以友好啊，伊友好老母是用拍的。哦，用拳头抹的用拳头抹拍的啊！啊，爱台湾同胞是用庆忌，是用庆忌来伺候，请刀啊，搁再用油甲咱烧哈，这是伊爱咱台湾人民，所以迄支合作车轮牌啊，迄支旗啊哈，若到十月的时阵，细汉的时阵，还搁唔。啊，搁毋知影讲啥物是二二八的时阵，咱互伊教育家讲，看到迄支旗仔吼，足水，啊，非常庄严，啊，飘飘然啊，哦，啊，就爱敬礼啊。系啊。啊，等到我四十岁以后，我开始去追查啥物是二二八的时阵，哦，一惨。啊，讲迄恐怖。哦，真正恐怖。紧张，哦，那个是那一除了那个青天白日，在白天之下，他杀尽了我们台湾人。那个红的，那拢就是咱台湾人的血。啊，所以伊有一届最近去年我伫迄个南海路国务馆，迄个228的国家，迄个博物馆的时，伊迄经过对迄个南海路遐经过，伊爱爬迄个天桥。迄天桥顶悬插满旗啊！啊，咱但是咱爱行过啊，咱若要对马路直接走落去是较危险，所以我迄时去爬起，我准迄块啊路，我强强要死死去呢，行袂到。哦，啊你心头安尼砸甲安尼啊！我脚有够重个，啊有一点平，行路会平。会平。嘿，啊，对，唔知要安怎样？迄几分钟的路程吼，对我来讲好久好长哦，较会惊袂，要较紧甲，在这个雪阵里面，我还要想要赶快穿越过去的时阵吼，惊袂啥会到。吼，我行出来到楼梯的时阵，我坐踮个椅仔，我那个煮起来的花台呀、啊，我坐当妈穿开，啊，那这样，看这跳，真正看这跳，我一个看讲，哦，原来我穿越了雪阵，
还会滴呢，那安尼会老会滴啊啊啊！这所在，所以蒋介石啊，伊一直咧讲啥物军事专家袂见袂少啊，迄家己封的，有够迄落下戏下贱的。啊，伊咧因即马遮咧拍马屁的人讲，伊甲宋美龄的婚姻，迄是政治婚姻的。迄宋美龄伊蒋介石啊，有咧掠，有咧去。对嘛，掠捉奸啦！哎，掠奸啦！讲伊甲某一个人安怎？啊，迄个人就是讲，迄个江南，伊写迄个蒋经国传，要将一件代志要甲伊，嘛要甲伊写出来，伊就叫人去甲变变。当然啦，毋是干那独独这件啦，佫足侪件，其中一件就是讲到这个掠奸的代志。因两个安怎呢？因为较早迄个陈洁如。伊陈洁如吼，伊就是本来因为伊迄个毛主席，陈洁如已经算第三个啊，第三个，伊第一个是毛福梅，第二个是姚什么会，是姚哈，啊第三个个性是陈洁如，对啊，啊伊为着迄个宋美龄第一，伊人生最水，啊气质好，因为伊拢伫个海外受教育嘛，啊伊阵啊拢迄落。中国布啊，内底迄落型甲迄落一个洋化教育的女孩子，啊，佫最主要因家足有钱的，啊，因为伊受这个外国的教育呢，啊，伊足侪国家的语言伊拢会通，啊，佫伊佫外交手腕拢好，啊，拢教遐的迄阵啊，伊足需要这个外国的军事的救助啦，吼，物资的种种的救助要家派掉的，伊迄阵啊，伊就。已经搞不定迄个，还有一点，还有一点，孙文是娶宋美龄的大姐，所以伊乃是跟宋美龄的，就是大细线的关系。是啊，他的政治盘算，面面周到啦。政治婚姻啦，其实哦，臭头仔讲，伊心肝内得爱的，就是这个孙文的某。伊毋是咧爱这个宋美龄咧，伊是爱孙文的某，迄个宋庆龄咧。啊，但是宋庆龄呢，看迄个蒋介石啊呢，看着他狗屎不如，懒得鸟他啊呢。啊，伊才不得不，伊才去为着要爱，啊，就正讲这个娶到这个了后，甲这个结婚了后，伊就有影，就互伊家判掉的啊。啊，就保护伊一世人，伊毋免半路啊，互人害死，啊，就死伫个迄落眠床顶安尼。吼，啊，你继续落去讲这个，这个蒋介石伊的这个过程，啊，我来看。啊，蒋介石啊，伊。为着要甲这个宋美龄结婚的时阵，伊将陈洁如叫来头前，伊要叫伊去读册。啊，有哪有甲伊讲过，伊要甲宋美龄结婚，但是宋那个个又骗陈洁如，骗陈洁如，伊去你坐船出去的时阵，伊伫个船顶，陈洁如伫船顶看到伊那个蒋介石啊，写一个声明，当天的暗报啦，写一个声明，伊个报内底写讲，伊甲因拢无婚姻的承诺。啊，伊即卖伊要结婚呢，就是要甲宋美龄要结婚的。对啊，啊，伊因为宋美龄，伊要怎讲？他拜头来到咱台湾的时阵，敢有一个讲号做中华民国，伊家己一个平民来到咱台湾是一个平民啊，伊是下野的人，啊，伊下野的人讲要无一个月就讲要复行四世，啊，就家己搁在主峰为总统，啊，伊总统后者总统夫人竟然无要住台湾，伊伫台湾统治台湾。咱敢有咧想，我做细汉，做细汉时讲，我奇怪啊，这个夫人较会拢无住伫咧台湾，咱台湾敢真是遐歹，着去住喺美国安尼，长久拢住伫美国。所以这最近有咧讲故宫发现遐有诶无诶吼，故宫内底物件拢啥物货？其实迄叫会偷走去，迄阵啊，迄个臭头仔死去了后，伊毋是伊有转来啊？伊毋是有包迄个飞行机，讲我将再起一片无，拢总有97箱。伊
伊包迄个飞行器载迄、那个、迄、那个所在伊个伊个大大箱、细箱的物件，迄早就已经会提到去。啊，伊即卖伊讲要诶，伊即卖是咧做做样子啊，诶、嗯，讲要来诶，即、這个要来追查讲即雇的人啦，嗯、哎呦，拜托诶，啊，迄个已经伫迄个个就嗯，我将在起迄时阵是两母仔囝咧斗，但是蒋经国斗赢，啊斗赢。蒋经国甲宋美龄吼，因吼开始就一直缠斗，缠斗一路走来，拢一直缠斗当中啦。为少年缠斗到老安尼啦。嗯，所以伊一届来，伊蒋介石啊死了后，伊转来带转去。最后97岁迄时阵是蒋经国死，蒋经国死，伊转来的时阵，转来他发现伊讲伊我将再起，迄时阵伊几岁？他能够再起吗？走路都爱人扶咧，对啊。啊你，伊他发现不对的时候哈，伊就从故宫遐个物件，伊还阁有在。他一句话，咱大家看好好啊！伊遐故宫遐物件，就已经搬了了去啊。所以你即马伊要死的进程，你看伊伫伊咧住迄个所在嘛，找无出物件，伊迄早就已经拢托去因孔迄个宋家，孔宋家因的迄个个啊。啊，因小弟，吼，因小弟伫迄个个休斯顿遐。伫《自由杂志》第南面个杂志内底有写着哦，伫迄个所在，因有起一间迄个黄河堡那种城墙，可以沉到地下室，啊，可以储藏50年个水啦、电啦，啊，食物啥物货，那种大的，要起一个迄会当安尼沉落来一个城市。看迄较外悬的科技，啊，爱开偌济钱？对啊，啊，迄拢台湾人总共的税金，你看阿扁总统哦，佫无讲哦，因为伊迄落阿扁总统嘛是照常逐个月嘛佫拨迄落伊所需要的钱嘛照常安尼拨予伊呢，拢无甲伊敛掉呢。迄应该早着爱甲伊敛掉，但是阿扁总统着安尼足故意啦吼。啊，即个即嘛咱来讲即个。伊即个哪会讲要甲伊讲？我咧想啦，一定毋是即个蒋介石啊爸仔囝吼，啊托梦来讲吼，叫恁着爱安尼做，一定是下骹迄落马屁精啦。啊，本来就是哎，因为国民党的官僚就是安尼啊，直直拖啊。啊，无哪会好死毋死？哪会什么时阵毋去舞即、這个？哪会讲要忽然间要去舞即个设计奖啊？毕竟时代也不一样了，网络上的这些少年啊，伊较早甲咱比咱较少岁，也是甲咱白缘即阵，啊，搁伫迄个两蒋统治之下呢，拢毋知影咱台湾本土的历史，啊，着出去外口去留学了后，较发觉讲恁台湾发生，结果拢总变成乌名单。对啊，但是看较发觉讲哦，咱台湾的历史原来是安尼，啊，伫台湾内底。哦，恁编一套拢在甲阮骗的，我读的，咱读的诶历史吼，已经毋是历史，吼，杜撰出来，嘿，华语的剧本，啊，地理呢嘛毋是地理，因为迄是中华人民共和国诶迄个所占领统治的所在，吼，咱京汉铁路从那个天津到汉口啊，经过几个城市，啊，大家背的，咱都滚瓜烂熟啊。伫这个上海呢，安怎什么铁路到乌鲁木齐，到新疆迪化，哦，敢那四通八达呢，秋海棠。你咱读册时阵的国小课本，迄地理课本拢秋海棠。其实人已经蒙古已经变成一个老家母啊，伊啊三个国家伫啊，啊无人迄达赖喇嘛哪会当去，哪会当叫流亡政府？人迄就是有国家嘛，毋倒有流亡政府？你臭头啊，白啊囝，佫毋是一个流亡政府咧？含者流亡政府都还佫不存在咧？是，嘿啊！所以讲，伊今仔日伊来安尼，就是起歹咱台湾鸟无点。你有感觉无？咱台湾人是伤过软弱啊，即摆要安尼讲个吼，毋是咱台湾人无觉醒，
是民进党内底已经中国化。啊，民进党前两天呢，贾中典佮讲迄个话的时阵哦，互咱，伊讲，咱着爱迄个佮甲中国迄边。两岸啦，因拢讲两岸啦。两岸，嘿，两岸。哎，因的拜选嘛是检讨，讲对中国这边安怎都安怎。拢是迄个。无法跟九二共识啦。嗯。所以他们的也跟着国民党的脚步在倾向中国，啊，在政治人物呢，因敢那想讲因家己的利益。伊敢那想讲，我的选票过好调就好。我得爱要提选票，啊，我要来做官。普遍咱台湾人的遮的人民哦，咱已经觉醒啊，真济啊。无你袂讲对迄个个，三十几年前，阮搬起来台北的时阵，甲新妇咧讲着台湾建国到底袂，就是一个老新妇应该是苗栗人。那个刘神父听着我讲，我总觉得几啊天袂过来。我有一天吼，到迄个新妇已经较熟的时阵，我就甲问讲：为什么我们一谈到台湾建国，啊，你好像听到那个脸色告诉我们，我们是洪水猛兽。嗯。哎，你迄客家应该是客家人嘛？那个刘神父是客家人，啊，所以拢用国语咧交谈。啊，我就咧问讲。为什么我们在跟你谈的时候，我们要台湾建国怎么样？你那个脸色都不对，听到起来好像是洪水猛兽。啊，迄时阵，人家讲民进党吼，就是民叉党。但是迄个时阵的民进党，啊，是很得人民的支持哦。今嘛，我对民进党。我打一个问号，因为执政啊，因为迄个个啥物事啊，我对他们拢失去了信心呐、啊，真的失去了信心。我迄几日一个音乐会，我去碰到林鸿清教授，啊，我甲林鸿清教授讲，我讲我现在对他们是非常的失望，啊，伊就讲。啊，阮是有做代志，阮就感觉做野神，伊就讲感觉伊做野神，所以民进党你要思考你将来是否能够执政的话，你不能跟着国民党走，你若对国民党走，你永远都无可能再度执政。你对伊行、哦，人因是这个因同文同宗同。港中呢，啊你呢？你是台巴子离异哦，你莫伫遐咧嫌贵咧要趁风飞啦，人无可能互你飞去边啊啦。咱袂晓看讲迄落民进党拢一挂人吼，拢头壳歹去，袂晓看，也袂晓想。你看伊即马遮个身边遮个讲，你讲啥物罗素如啦吼，林益世啦，啊即个黄桂敏啦，啊即个李朝钧，拢无代志，拢无代志，是啊，拢无代志，迄是讲。啊！我即马阁用会着恁，你钱拢总甲阮摕来了，恁遮个人无代志之外吼，我后壁我阁会当阁落去叫人较侪人阁活来，啊阁甲我摕到最后，伊咱台湾已经会摕到拢含要欠都欠无出一滴血的时阵，恁遮个人拢总叫伊放散，拢互利用完，拢总甲你洗粉的、伫粉的迄落面纸共款，拢总甲你淡掉啦。吼、我感觉讲，咱爱不厌其烦讲，叫民进党吼爱觉醒啊！你叫是讲九二共识划过，人就你的票就会来呢。那个南投这后边，一四年咧选的时阵哦，应该一四年来选南投县长，民进党有可能会赢，但是你爱派一个。唔通派李文忠啦，你派李文忠也同款选袂着。对啊，对。只是安尼甲你讲。嘿啊，毋过，我著感觉讲，民进党是毋是还佫有救？我著足怀疑的，因为哦，迄个你一个人吼，迄啰眼里无神吼，这个人就袂高级啦。你看这个五个候选人，迄啰这个主席候选人选举的时阵，五个人所讲的话。啊，其中一个当选，吼，苏贞昌当选，伊咧过大，甲现在拢无。当选了后，
伊迄阵啊粗粗动算讲，迄四个人开的这个证件吼，由我来甲伊完成。安尼，你等于讲五个候选人所开的证件，你一个人要替伊完成。结果呢，你不但无替伊完成，你含你家己开的证件，你拢无做哩。啊，若有即马做伫底？会大咧讲，会大咧讲的，讲要叫我拼啊！什么叫会大？伊的迄落主席的迄落竞选的这个证件，就是讲叫我拼总统第一件，第二件要找倒来台湾人的价值，第三件我要将民进党带有迄落旺盛的企图心，要准备要执政，要搁重新执政。啊，今即马伫底？你毋通靠讲国民党烂，啊！你加几票啊选票，你就伫遐底。你一个迄落颜清标的后生，一个囡仔囝，你就选伊袂赢。你规党落去选，你就选人袂赢。所以这是民心的问题啊！恁家己无要做好，啊！你干呐讲啊？我一定会迄个。马英九着伊的民调较13%，即摆甲看看，反正嘛要13%。啊，为什么？你苏贞昌唔敢报出来。你苏贞昌所带领你的台湾人民对你的信用度是安怎入袂悬？这恁感觉是？咁就是恁无思考，无去检讨吗？啊，较检讨。反正，迄落能力都无去啊。伊较检讨，就干那检讨讲因甲中国的代志啊。我毋知影讲你这个台巴子，你去中国人是甲你看做啥呢？真正伊甲咱台二二八，甲咱种族大屠杀的时阵，甲咱台，伊是讲吼，咱是互这个日本人市民教育，咱等于是日本鬼子，甲咱台日本鬼子呢。啊，即马你搁互国民党管六七十档了后，伊讲哦，你这互迄个腐化的国民党的教育出来的，我要重新甲你改造。啊，你即马你若一挂人迄落嘛，我嘛甲你台村的，我再来甲你改造。你拢唔知影讲你去是做肉店尔呢，人你的人的迄落刀下肉呢。没错。对，即马呢，咱最后啦，你讲几句话给民进党听啦。我惊影响我的气质嘞，你气质原在。人轻，言也轻，所以没公开秘密，我只能讲说，你们要好好的反省，不要认为这个民进党你若推出来，我们这些胜利的票都会弄个倒离。今晚我吃柯儒，与其你这个样子的出卖。你若讲，互国民党出袂去啊！讲国民党甲咱出袂，迄就是正常。啊，伊的本质嘛。嘿啦，伊。啊，但是互你出袂的时阵，你吓死哦！牵家己的枕头来动家己的目睭，动好青眉，是不是？我真正伫真正在讲，我讲要叫我。当然，我们还是会，你一不要一直掐着我们的脖子。伊绑票啦，甲咱绑票啦。蔡英文嘛是讲要救阿扁啊，伊讲伊袂留予咱孤单，咱即卖你有感觉足孤单无？咱孤单到强要死去，所有的台湾人民都感觉足孤单的。阮无感觉讲你民进党你是甲阮台湾人民共同要来救阿扁总统的。啊，伊讲竞选头一步讲要救阿扁总统，啊阿扁总统伫个迄落人迄落甲伊报出来，讲伊安尼已经着看着，你哪会毋较紧开记者招待会？你哪会毋直直反应？较紧提出来质询，你较紧来举手举头，你拢低点点淡定红茶。嗯哼，拢无，就实在是互咱太失望，太失望。结果吼，这个国民党甲咱抬，甲咱挂，甲咱欺压，你民进党安尼一路骗到底，安尼甲咱骗。包括恁即摆民进党内底有40个立委，即40个立委，我无看到因啥物作为啊。即摆还不如台联的三个立委啊。王美秀伊有咧破解行动，伊互遐绿营的，因拢已经互你国民党甲掠去关起诉，创啥物？这个冤家伊也拢无要解脱，家己的党籍互人关哦。你都无要去家己讨回。当然，因的破无罪了后，有20几个的律师，甲王美秀因才出来的，一而再，再而三，已经
考天才已经提出第三个去告诉，五礼拜考天才，还佫头前迄送，我袂记啊。反正伊有提出来，啊，现在民进党应该用因党团的力量去问讲，阮都拢无，你去甲阮判无罪啊？到底你是爱安怎？民进党的那个能力应该要拿出来，他们都无，民进党拢无，拢点点。嗯，是啊。所以，我们啊，所以讲。所以讲，即原啊讲袂落，毋讲着原啊，目眶会红，脑更会甜啦。讲开讲袂落，真正讲袂落。讲袂落啦。哦啊，我咧想讲，咱台湾人已经有够坚强啊。嗯。哦啊，咱加减是讲骂家己，啊骂着无效，咱着伤细脚。嗯。咱伤细脚，甲已经人无甲你看在眼内啦。不，本来就是。哦、啊，咱今仔日咱搁用选票甲民进党饲到遮大汉，结果原啊无路用啦。嗯嗯。哦，安尼，啊，咱家己爱自求多福啦。自求多福啦，对啊，对啊，对啊。那用迄个阿星甲张天君的讲话的字啦，哈，嗯，哎，这个什么颇忧求啦，颇忧多啦，颇忧福啦，自求多福啦，哈。啊，咱啊，今仔日咱啊，到遮做一个段落啦，啊，希望咱诶，目屎拭拭咧，吼，同款啦，我嘛伫遮。是，还要再重新出发啦。嘿啦嘿啦，台湾还袂动。气话罔讲啦，但是真正咧选择讲不倒袂落，还是会倒。目屎干的啦，含昏而倒啦，含着眼泪啦，含着眼泪啦，含着恨来投你民进党这票啦，咱无可能会去投予这个中国国民党嘛，是毋是安尼？啊，所以讲，完啊，家己摸石头来喊家己的脚啦，家己牵家己的枕头来动家己的目睭啦，啊，毋过这拄着啊，颔棍生瘤啦，啊，无要安，啊，无你要安怎啦？吼，啊，咱啊继续吼讲啊，互咱希望讲咱这张批啊，你写的这张批会当到这个帮助教宗的手呢，啊，伊来替咱发一句声，祈求祈求圣神降临伫啊新教宗的脑海内，互伊有智慧去处理这项代志。啊，啊，搁保庇咱阿弥陀佛。早日伊会当真正像周医师。去法庭讲的，去法院讲的，同款，他要居家疗养，啊，较早倒来厝里去疗养，啊，啊，只有祈求安尼上苍保佑，啊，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嗯。